200多名中国人即将被美国边境警察抓捕，但他们却没想过逃跑，反而乖乖排起了队伍，拿出护照等着被抓，因为这是他们经过九死一生，花光了积蓄才换来的赴美机会。而这些被捕的非法移民，他们通过向移民局申请庇护，就能合法留在美国工作与生活，甚至还有资格申请绿卡，所以才有如此多的中国人冒着生命危险偷渡进入美国。下面我们就跟随一批非法移民者，去看看他们路上的危险经历。由于厄瓜多尔距离美国较近，并且还对中国免签，所以每天都有数百名中国人打着旅游的幌子来到厄瓜多尔的首都基多，然后他们通过乘车、坐船、飞行、徒步等多种方式非法穿越多个国家，最后再由墨西哥的边界潜入美国。这条路线全程约6500公里，要横跨美洲大陆，穿越原始雨林，并且多数人只能靠脚行走，所以此方法又被称为走线。记者就在走线的起点基多遇到一群愿意接受拍摄的中国人，听他们说，光是从中国飞到厄瓜多尔，一个人就花了3.5万元，而要走完剩下的行程，每个人至少还需要10万元。他们当中有为了寻找高薪工作去美国的，也有做生意亏损后看不到未来，想要走出国门闯一闯的。令人感到亲切的是，这里的旅馆和餐食完全迎合了走线人群，比如不习惯外国饮食的可以选择中餐厅，像说不来外语也没关系，因为连旅馆的老板也是中国人。不过这些走线者不会多做停留，毕竟时间就是金钱，越早到美国就越早找到工作。他们的下一个目的地是前往达连地堑，这是哥伦比亚和巴拿马之间的原始雨林，也被称为无人区。那里没有任何道路，雨林中遍布蛇虫以及武装势力盘踞，因此走线者常常会遭到绑架，甚至是丧命于此。而想要从厄瓜多尔的基多前往达连地堑，首先是要乘车5个小时去往图尔坎，该地位于厄瓜多尔和哥伦比亚的边界上。而走线者在途中随时可能遭遇不测，因为该国存在很多犯罪组织，像偷盗、抢劫、凶杀案这些层出不穷。就算走线者安全到达了图尔坎，他们也面临另一个难题，因为没有签证是无法正常进入哥伦比亚的，这会导致走线前功尽弃。不过上帝关了一道门，必然也会开启一扇窗。在路边的商店有很多吹口哨的走私犯，他们能提供非官方的入境服务，只要支付一笔钱，他们就会将客户偷偷送往哥伦比亚境内的车站，这样便解决了没有签证的难题。接下来，这些走线者将乘车去往哥伦比亚的帕斯托，并在帕斯托乘坐飞机去往哥伦比亚的海滨小镇内科克利。值得一提的是，随着中国走线者的增多，记者搭乘的这趟航班上竟然有1/3的中国人。而在下飞机后，记者跟拍了一个来自成都的走线家庭，为了穿越前方的原始雨林，一家三口来到内科克利后，首先购买了食物和装备。这些走线者很受当地人欢迎，因为他们不仅能促进消费，而且也是警察眼中的摇钱树。比如走线者想在这里来去自由，就必须乖乖给警察小费，像南美人会被收费2美元，而中国人会被收费20美元。并且讹钱这种现象在走线路上屡见不鲜。当准备好食物和装备后，成都一家人即将乘船前往达连地堑。据男人说，穿越雨林有3条线路可供选择，徒步的起点分别是阿坎迪、卡普尔加纳和卡雷托，其中最简单的是前往卡雷托，船票需要650美元，而南美人一般会选择前往阿坎迪，船票只需350美元。不过不管走哪条线路，走线者都有可能死在半路上，因为一旦进入雨林后，不仅要面对荒芜恶劣的条件，而且还可能遇到谋财害命的匪徒。其实只被劫财劫色的话已经算很幸运了，像运气不好的人很可能会成为路边的无名尸体。而成都一家人从卡雷托进入雨林后，要步行55公里才能走出达连地堑，在这期间没有手机信号，一旦遇险就真的遇险了。只有走到雨林的出口处，才有商家售卖新鲜的食物。经过短暂的休息后，成都一家人又乘坐独木舟来到了一个名叫利蒙港的巴拿马小村庄。为了方便这些走线者，路边有很多简陋的小卖部，其中最显眼的是中文招牌。该小卖部有售卖各种国货小零食，以及提供兑换美元的服务。成都一家人告诉记者，之前他们乘船去卡雷托时，船差一点就翻了，男人的腿还受了不少伤，而同行的另一艘船不幸被浪打翻了，有27人失踪。经历过死里逃生后，大家开始有些后悔走线。所以你觉得后面的人，你会跟他们讲不要来了？已经说了。对，不管问题是什么目标，打上生命是值得。不过走到这里后，现在已是进退两难，他们只能继续走下去。没有过多久，巴拿马的边境警察开车带走了所有走线者，他们会被送往没特地的移民接待中心。接下来，这些走线者要通过乘坐汽车一路北上，
穿越巴拿马、哥斯达黎加、尼加拉瓜、洪都拉斯和危地马拉，然后进入紧邻美国的墨西哥。这一路上不仅有中国走线者，而且还有很多中美和南美人，不过他们大部分没有足够的路费，所以一般都是边走边打工。而中国的走线者通常没有路费的烦恼，所以旅程相对轻松，但这却让他们沦为了黑帮的抢劫对象。成都一家人在进入墨西哥前被危地马拉的黑帮抢光了所有。据同行的大妈说，不管是男的女的都要脱光搜身，黑帮甚至没给他们留饭钱。现在这些走线者连钱都不敢取，因为飞车党就在旁边盯着。而接下来穿越墨西哥才是最坑人的。经过一番打听后，成都一家人联系上一位黑车司机，准备前往塔帕丘拉。可万万没想到的是，面包车在中途停下，强行让他们支付双倍车费。好在黑车司机只谋财不害命。在连续经历了抢劫和敲诈后，同行的大妈担心再次被劫财劫色，于是花 3.9 万元的高价找了一位比较靠谱的走私犯，送他直达美墨边境。而成都一家人依然只能自己乘车前往，因为他们快花光积蓄了，没法承担三个人十几万的费用。结果不出所料，他们再次遇到了黑心司机，在半路被赶下了车，晚上甚至只能睡大街。更可怕的是，这里整条路线都被当地黑帮控制着，所有被赶下车的走线者都被勒索了一番。不过好在这些黑帮讲信用，收了钱就没再为难他们。除了有黑帮勒索外，路上还有很多移民检查站，走线者每次过路时都要花钱贿赂检查人员，否则就会被抓去拘留，甚至是被遣返。最后就算走线者成功来到了美墨边境，长达732公里的隔离墙也会阻挡他们进入美国。其中隔离墙的起点位于蒂华纳的海岸边，大约延伸进海水100米处，所以有很多人试图游泳绕过高墙进入美国，结果后浪推前浪，导致不少人死在了沙滩上。除了有溺水身亡的，还有翻越隔离墙摔死的。不过有需求的地方就有市场，只要走线者付钱，就有人帮助他们找到缺口，顺利过境。而这些走线者进入美国后，他们只需在边境等待数天，就会有美国边境警察将他们抓走，然后再通过申请庇护，就能合法留在美国工作与生活。这些新来者主要聚集在华人区的丁胖子广场，之后通过寻找刷盘子、干仓库和搞装修等工作赚钱。不过随着大量的非法移民涌入，工价也大不如从前了。5年前我来的时候，那个就是干装修小工哈，都给他150-180的，管吃管住。现在呢，压价都压到小工都压到100。现在。与此同时，美国对待非法移民的态度也正在转变，比如德克萨斯州已经将穿越边境的行为定为了犯罪，所以执法人员能逮捕非法进入该州的移民。除此之外，纽约也开始将部分非法移民驱逐出庇护所，导致不少人无处落脚，只能被迫睡大街。据统计，在2023年共有250万非法移民通过美墨边境进入美国，其中包含 3.7 万的中国人。而今年第一季度，中国非法移民就达到了9337人。不过特朗普曾承诺，若他年底当选了总统，将发起一项前所未有的驱逐出境行动，以打击非法移民。这对于历经生死的走线者来说，无疑成了一个巨大的噩耗。